你看爷爷的字写的多好啊，是不是？你这个对联写一副对付要多少钱呀、啊？五十，整两个对联，整两个对联。哎，好，你就给我们写一幅“生意生意兴隆，通四海，财源广进，打三江”。好，写四副，四四平安嘛，四平八稳嘛，四方发财嘛。好好好好，完了，我们送给我们的客栈老板娘，祝她生意兴隆。嗯，爷爷字写的好不好啊？好，这是一字一音的中国的独特文化，知道吗？上联下联对仗一定要工整，字面很简单，但是意义呢很深刻，这是我们对联的特色。我们学校的字是这样写的。别不动，哎，别动。对不起。这是哪位？不要再摸他了。烟火男儿，都可以。烟火男儿，烟火男儿，喂，哎，不要这样，不要，不要。不要给妹妹抢，男子汉也要绅士风度的。你抱宝贝呢，还是宝贝抱你啊？哎，对，你应该抱我呀。我抱不动。怎么会抱不动呢？你抱都没抱，你就这样。哎，抱我！来，你看，来，抱来。哎，抱得动吗？我抱得动吗？别说了，抱得动吗？我们俊俊呢，一直在算计钱的问题啊，一直就觉得太多了会贵。我说那写的多了就是团购了就便宜一点，那写的多还会便宜吗？没关系，啊，这个要写的，要送给对我们很有帮助的人，我们一个月都要送的。最后写完以后，我们跟爷爷呢讨价还价，四部可不可以？多一点，多一点，不要不要，可以，好好，给多少钱我收多少钱。好嘞，你要200，给300。他这好是有利。嗯，是很有力。哎，好嘞，来拿起来，来，咱们拿过去，不要折了。好了，差不多了，老大算账吧。龙凤呈祥成家偶，鸳鸯福禄结良缘。我跟你们透露一个秘密，我们这位吴先生吴老师啊，是一位文武双全的人。对，是啊，不但字写得好，上来上来，还有一身武艺。来，打一道拳。好，来，看看爷爷打拳啊。如果有犯错的，请前辈指点。好，请前辈指点。打打呀，来表演一个。好，也不错，青玉也不错。好，来，行，好，哎，不错，行，挺好。好，老板，老板，给钱呢？是钱了。你真了不起！打猴拳，不是我叫老虎拳。老板给钱呢？给100块。来，你收下。300，300块，300。这个爷爷打了一套那么漂亮的拳，按理说该给400。爷爷就说算了吧，给300吧。给300。好，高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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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啊，好了，辛苦，走了，我们看剪纸去了。